这是一个令人神往的国度。没有一个国家的戏剧能够像中国的地方戏曲一样多达360多种。在这片广阔的地域上，迥异的方言，千差万别的民俗文化，被智慧地融进了唱、念、做、打这4种基本的戏曲表演艺术手段之中。而这种丰富多元的戏曲奇观已经悄然走过了几个世纪。然而在今天，这些曾经承载着中国传统民族文化和先人生活方式的地方戏剧大多都已沉寂凋零，远离了普通人的生活与想象。桥湾村，一个毗邻湘西的自然村落，在这里，陈和高腔，这个被中国现代戏剧奠基人田汉称为祖国妙调的地方戏曲即将上演。与很多地方戏曲面临着演员青黄不接的状况不同，在这个陈和高腔的剧团里，有着诸多年轻的面孔。在揉脸、定妆、勾眼、画眉、勾画嘴唇之后，君凤的妆容基本完成。23岁的君凤是湖南辰溪县陈和高腔剧团在2008年招收的20个学员之一。今天，剧团特意为学有所成的年轻演员们安排了一场戏，君凤扮演的穆桂英将是晚上演出的主角。高腔是我国戏曲的4大声腔之一，因起源于江西益阳，又被称为益阳腔。高腔自明代中叶开始向全国各地流布，并在各地形成了风格各异的高腔，陈和高腔即是由此而来，因其广泛流行于沅江中上游的支流陈和一带而得此名。最开始的时候，大概是在道光年间吧，清朝的时候，好像是从江西那边过来的一个退休的这一个官员，他就把那个益阳腔带到了这边，主要是在吉首自治州一个叫泸溪普市的地方在那一带，后来呢融进了当地的一些什么山歌啊，什么扬戏啊，一些小调融进了以后，经过慢慢摸索，它形成了一个高腔这么一个系列的东西。夜色渐浓，闹台一打，淳朴的乡亲们便从4面8方走进了戏场，等待着他们夏夜独特的娱乐生活的开场。然而，人们并不知道，在200多年前，乡野的村民们想要看到一场这样的演出，绝非易事。陈和高腔在其发展初期是属于士绅阶层比较奢侈的文化享受。虽然融入了湘西地区的山歌、放牌号子、小调等民间音乐的因素，但它并未真正的走向民间，而是以私家堂会的形式唱响在士绅家庭的厅堂里。它最开始是一种叫堂会的形式，我们这叫做打围鼓。我们这叫打围鼓，实际上就是堂会的形式，就是7、8个人啊，8、9个人啊，围着一个地方啊，打的打那个锣鼓啊，唱的唱啊，吹的吹唢呐，就那种形式这么发展过来的。正是在堂会这种私家演唱中，陈和高腔不断的丰富完善起来，但由于堂会组织只是给士绅等有钱人家演唱，远不能满足平民百姓看戏的需求，因此在咸丰年间，
一些老艺人开始逐渐将陈赫高腔搬上了舞台。后来慢慢就发展成叫一个叫就跟那个叫木偶戏，他就联系在一起了，他就叫他上矮台，就是在木偶表现木偶的时候呢，他的后面的背景音乐啊，背景的唱腔啊，他就用高腔这种形式。后来呢，慢慢就形成了一种戏剧，他就上了高台，他就汲取了一些其他戏曲的这个东西，比方说一些武生啊，什么什么老生啊，花脸啊，吸收过来以后，他就表演了，就成了一这么专业的这么一个剧种了。七月的陈希贤，即便是在入夜后，依旧暑气难消。军方穿上厚重的戏服，刚一上场就已经满头大汗。但看到台下那些摇着蒲扇的淳朴观众，军方非常开心。一唱一念，一坐一打，他都表演得特别卖力。站在舞台上，如果底下观众多的话，心里会有一种满足感，很开心的。一出戏下来，军方已经浑身湿透。在拥挤的后台，用草纸蘸上湘西农家的菜油，这就是卸除脸上油彩的秘方。晚上十点，演出结束。收拾完行装，军方回到剧团的宿舍。每次演出之后，军方都会去师傅老涂家。他们大人都在这里住。有戏我们就来到这里，不在往，不在往这里。这就是我们临时做了的，他们继续地上。老涂原本是一个民间艺人，2008年为了传承陈赫高腔，陈希贤陈赫高腔剧团招收了20名小学员，并在民间寻找老艺人。老涂正是在那时被发掘进剧团的。他生长的那个地方，就是一个我们平常说叫戏窝啊，就是比较喜欢陈赫高腔的观众啊，这些喜欢的这些民众啊比较多，他在里面就是算比较突出的，他酷爱，可以用酷爱这个形式了，他从小就喜欢，可以说已经到了入痴入魔的这种状态了。08年的时候，整个他们在找我的时候，我说我该出去了，酷一些，在我们陕西水浒戏干艺术干，真正要把高腔唱完。完完整整这些曲目都能唱出来，也就不多了。陈赫高腔曲调丰富，有曲牌500余支，甚至比黄梅戏、越剧这样大的地方剧种还要多。没有常年的积累，想要掌握这些曲牌并非易事，所以每天清晨，老涂都会到剧院楼顶，重复着他20多年来的生活习惯。复习他年轻时所学过的曲牌。我的担子头上。老涂并非高腔演员，而是剧团里的一名唢呐手和唱腔老师。在剧团，一个曲牌该怎么唱，请教老涂是不二人选，因为他的脑海里储存着近300支陈赫高腔的曲牌和唱腔。在乡村的业余剧团期间，因为其精湛的唢呐吹奏技艺，老涂的收入还是颇为丰厚的。
但当陈锡显陈和高腔剧团找到他教授这20个小学员唱腔的时候，尽管待遇不高，他还是欣然前往。蒲老师的话，他以前的话就是不教我们唱腔的话，他在外面的收入是很高的，工作一次好像有几千块钱吧，然后给我教我们的话一个月只有300块钱的补助。在我们培训那段时间，就是我们的每个老师都只有300块钱一个月。老图清楚，在陈和高腔已经逐渐走出现代人的生活的今天，要想让他继续传承下去，找到年轻人接班才是最重要的。我还得去，我爱他，哪怕再亏了我得去，还要走我的圈，我必须要走圈里。觉得我自己知道我们的腔就够强了，说不我们这代不努力了嘛，高腔就不存在了，他这几千年历史是一句空话了，我必须要努力。到了今天我放弃，进入剧团后，老图几乎每天都在这座剧院里教20个小演员学习唱腔。剧院是上世纪70年代末修建的，从2008年开始，这里一直都是作为剧团年轻演员的练功场所在使用。这批年轻演员刚进剧团的那2年，曾给予了老图很大的信心。早上5点钟，这就是小孩就在练功了，学那个棒子、武功啊、表演呢、唱腔。有时我们拍，我们给他还给那边教戏，学会了这做这戏，我们玩戏，是玩戏。我们希望还有相白，这个很行。君凤的父母都是陈和高腔艺人，他自幼便跟着父母一起外出演出，虽然从小耳濡目染，但那时的他也只是看了个热闹，对陈和高腔知之甚少。直到2年的培训班结束后，他才开始感受到陈和高腔独特的魅力。可能是唱腔，因为我觉得这个高腔唱腔他唱出来很特别，很好听的，就是他那个味道嘛。就是我以前听他们老师傅唱戏的时候，有个嗓子好的嘛，而唱出来的声音特别好听。陈和高腔的声腔高亢激昂，音域宽广，粗放时响彻云霄，柔和时则细若游丝。男生用大本嗓演唱，给人以粗犷奔放之感，女生则用高八度花腔延长，委婉清凉，婉转动人。要想学好陈和高腔，难就难在他的唱腔，数以百计的曲牌，千回百转，越是动听就越难把握。他不仅是一个民间艺术可以学，他是我们中国的戏曲界的一个宝藏。如果历史里面的舞蹈表演艺术在这我们这个高腔里面他都留下了痕迹，我爱他，他里面的很多的唱腔特别好听的。这里的听人，这里你到了你会犯罪。一个人赢者一生，如果你不去反复的去爱，拼命的去学，你根本了解不到他，根本学不到高腔的。在与这批小演员朝夕相处的日子里，看着他们从一无所知到能够有板有眼地唱起陈和高腔，老图的心中得到了莫大的宽慰。当那个剧院门打开的时候，还有一些都有一些观众都来看戏，看我们演戏，他们感到好笑。我们汇报演出的第二天有人就找我，你为什么叫这些小孩来唱戏了？哎呀太难了，我小时候唱过戏，学过戏，我父亲学过了，没有，那太难了，我学不会，为什么这些小孩来唱戏？是为我用什么办法叫他会唱戏？这就我也感到很骄傲。
多地方剧种一样，新的娱乐生活方式对城河高腔的冲击也是显而易见的。在城河地区来看城河高腔的主要都是老人和孩子，年轻人大多都去了城市，生活环境的改变似乎让他们很难像老一辈那样悠闲地坐下来安安静静地听一曲城河高腔。观众的流失让剧团的境况举步维艰，演员们的收入都很微薄，当最初的热情和兴趣慢慢冷却，这些已经成年的孩子开始感受到了更多现实生活的压力，他们当中的一部分已经心生退意。七百块钱过月，我们不可能去唱一支一七百块钱唱戏，我还要成家，还要买房子，还要车子，现在的生活太现实了。快点，快点！即便是这样的状况，剧团的几位老前辈有时还是想方设法拉着小演员来剧院练练功。十七岁的春剑原本是老徒最看好的一个弟子，但现在他已经不太愿意学戏了，练功刚刚练到一半，他就跟另外几个小演员躲到了休息室里。我们俩本来买年纪大了，就是没有经济东西嘛，等以后谈女朋友没钱结婚。女孩排的队，女婿排哪个排练室？我不在这里忘了。在很久很久以前，我拥有你。春剑的心生离意，多少让老徒有些心灰意冷，但想起师父临终前的话，老徒觉得不管怎样，自己还是要竭力将陈和高腔传承下去。他也再三的交代，孟子，你们现在这个戏剧处于低落了，你一定要学好，别个看不起你，一定要看，一定要学会，你不能放弃，是吧？要是这个东西随时他也可以心碎，一旦他要你要戏的时候你没有东西，那你就后悔了，你不是吧？你必须要把它把好，不能放弃。自微博，但军方并不想放弃已经深深喜欢上的陈和高腔。没有演出的时候，军方会跟剧团的一些小演员一起参加一些现代舞的排练。我不要漂亮英雄，我只要你回来，你快回来。排舞的地方一般就在剧院，排完舞后孩子们都会来老徒的家里吃午饭，虽然饭菜很简单，但一群同龄的孩子在一起总是有说有笑。看着这些单纯快乐的孩子，连日来因为春剑心生退意而心情沉重的老徒终于有了一丝笑意。吃完午饭，老徒约了两个剧团的好友一起回老家。今天下午在老家将会有一场延续了三十年的陈和高腔演出。演出的地点在一户农家小院里，演出者大多是业余的陈和高腔爱好者，他们的平均年龄超过了50岁。在院子里支起一块遮阳布，摆上几把椅子就是舞台，即便是在酷热的夏日白昼，仍旧有不少村民撂下手中的农活跑来看戏。
老图72岁的父亲是这场演出的唢呐手。老图14岁那年，正是他的父亲做了一把唢呐摆在老图的床头，让当年想着开煤矿的老图走上了沉和高腔之路。那个时候我很小，我们那个地方煤炭特别多，我想去开煤矿当老板赚钱。后来我以后学了高腔，我慢慢就爱他了，而且爱得死去活来。帮忙开煤矿反正这个念头我没有了，打消了。老图的好友同是陈和高腔剧团的专业演员向阳，也放下手中的农活赶过来看戏。看完戏之后，向阳必须回家给五亩稻田喷洒农药。我明天赶紧出去。这个虫它是个季节性的，时节到了，只有几天的时间，不到了就打不到了。我不觉得自己是个艺术家，我只是对于爱好这个学不起。我觉得我还是个农民，所以心里只是个爱好。年轻的时候，向阳曾学过开矿的手艺，凭借这门手艺，向阳完全可以月入5000元以上，但他并不愿意。一旦外出打工，就意味着必须改行。我不想这些东西了，就在我身上了，这种拍就没有了。想不到继承下去，发展下去。提升肩下跑好，无坏姊妹身肩挑，齐呀嚯嚯断送了啊。天色渐晚，饭菜已经微凉。大老包就是哎，二弟与玩家对头打。哎呀，不要打错了，我们再干啥啊？咋了啊？这个棍，这个棍，这个棍。说比吹，叫家来吃醉饭，天要来找把柄阻挡朝谁？上去了陈弟被拿着毒管挂完刀，套着不惧陈弟被他的头上去了。向阳的师傅陈胜昌老先生曾带着陈和高腔去法国演出，在他看来，这对于一个陈和高腔的演员来说是莫大的骄傲，所以即便是在陈和高腔难以传承的今天，他们仍在坚持。在我们这里再出一次国，我们有这个想法，是吧？我希望在我和这个老乡，我们就讲，我们把我们所学的东西一定要学好，一旦我们有机遇，我们可以出去。千岁，他那里大神招呼，千岁来大神招，傲山为主刀呀。在阔别已久的农村老家，那些已经不再年轻却依然在哼着高腔、看着高腔的儿时玩伴，让老秃的内心五味杂陈。在这个戏曲之村，在穿村而过的小溪边吹一曲陈和高腔小调，他仿佛仍然能触摸到曾经属于陈和高腔也属于当地人的古老生活方式的印记。他其实我也想像上图老师一样，真的把我们这边的文化传发扬光大，真的想，但是自己真的做不了。亏心太过
而在20公里之外的县城，军凤正准备换好行头出门，开始这个夏天的最后几场演出。4年青春的付出，让他对陈赫高腔产生了一种难以言明的感情，所以尽管颇多现实的困顿，但他仍然选择了这条道路。在他的身上似乎能够看到，在百年起伏之后，陈赫高腔仍然具有重回普通人的生活的能量与可能。